2021年9月17号，星期五，朋友们，大家好，我是古邦。今天是本月的股指交割日，俗称割韭菜，不知道今天怎么割法。不过从前几天这种大幅下挫来看啊，应该是向上割，也就是割那些做空盘。我认为今天在这个位置呢会有反弹，最起码在这个位置，假如今天要是不跌的话，那这些做空盘他们就赚不到钱。假如在这个位置要恰好出现了一个60点左右的这么一个涨幅的话，那就把他们割倒了。昨天上午收窄，又下午又出现了一个跳水，也就是一个单边下挫的行情。按照技术角度，我们是这样分析：由急跌到缓跌，然后呢到止跌上升，它需要一个过程，这就符合一个就相当对的逻辑啊。那么咱们看一看这个下跌的性质现在是什么。现在呢我们一直在断定说这是个牛市行情，牛市行情呢它就是慢涨急跌。由于这连续隔着一个啊，连续两天属于这种大幅下跌，这个就相当于急跌，那这个就符合牛市的特征，牛市就是慢涨急跌嘛。那既然它在这符合呢，我们再配合着这个方框里的最近这些天呢，你看这个牛市就属于慢涨急跌啊，我们逻辑引到这儿的。这个方框里的就是昨天早晨的开盘八法，开盘八法就是冲高回落单边下挫嘛，看也是冲高回落单边下挫，这是上证指数。创业板呢跟它只是小了一个档，给下面这走同向。那么按照这种理论推断啊，就是在技术上现在又是管用了。既然在技术上管用，符合逻辑呢，那么今天在这个位置很有可能就出现一个大涨。那么大涨的目的有两个，第一个呢，这个位置跌太多了，再往下跌的话不好办，因为你太多了，在起来的时候它消耗的弹药会很多啊。尤其现在成交量每天都10000多亿，现在已经连续40个交易日了，最多的时候呢是2015年是43个交易日，每天成交破1万亿，那现在已经连续40个交易日都多了啊。那么在这出现快速上涨呢是有可能的。那大家就说这个位置快速上涨，那还是牛吗？急跌后的反弹这个不算数啊，因为它只是一个在形式上的一个形态的修复。好了，这个位置呢我给出一个定义，叫千金难买牛回头。有人说那这个位置上不上车呢？一会儿咱们谈到个股的时候再说它。说说股市早播报，全球新冠病毒现在是2.27亿呀，这么多，那么每天还在增长好几十万例，有的时候上百万例，很多。尤其咱们国家现在是节假日临近呢，朋友们还得戴紧口罩，勤洗手，做好防控。咱们国家现在防控的已经很好了。说说格外的隔夜的海外市场啊，美股是涨跌互现，道指是涨了，道指是跌了个0.18，纳指涨了是0.13，涨跌互现，实际不太大。但我们从走势上，咱这个很关键。你看它走出这么一个形式，横着走，现在美股这样横着走，就跌下来之后横着走很少见。正常的来讲呢，这个在 A 股上是比较多见，比方说这样的横着走，是吧，一下跌之后，或者是横着走，或者是用这个下跌不跌透然后横着走，用这种横盘来代替下跌。那么也就是说它在这块下跌的空间不够，不够怎么办，它就横着几天，横着几天呢用来消化一些个筹码。那么只有频繁的换手，也就是换手率上来了，那么每个人的持仓成本呢都差不多的时候，那么它再继续上涨。也就是过去10块钱的东西涨到12，它卖了12的又追别的可能是10块，但别的那个10块是10块，价格虽然一样，可是人家那个也是从9块钱或者是8块钱涨到10块的，那不也相当于他也在追另一个高吗？也就是在这儿呢，既然呢他卖出了现在的去买别的，他就相当于跟人别人的持仓成本是一样的，就这么个逻辑。横盘就是为了消化一些获利筹码。那么他在这儿能不能上涨咱们不讨论，
技术上大概率是上涨。那么咱们只说咱们现在的，咱们现在呢，你看对标一下子啊，它这个地方 MACD 又处在零轴附近，那么我们现在呢，看 MACD 呢也正在向下拐，换句话说，就咱们在这起涨的概率呢很大。好，既然是千金难买牛回头，那么我们在这就先不要看这些东西，还要看看欧美的市场。欧洲那边是普涨，原油昨天是横盘了啊，因为前天来个大涨二点几嘛，昨天原油横盘在72.6美元左右。不过黄金可大跌了，大家说黄金大跌是啥概念呢？很多人都说黄金跟这个股价有的时候呢它是正向，有的时候呢是反相关，不一定。那么从这一点上我们看，黄金可能也是在挤泡沫，不过这一个呢咱们不讨论，没有人咱们做这些个贵金属，对吧？我们说说国内，从盘面上，昨天呢过节行情很严重，大家都看明白了。你看养殖业、猪肉、种子、什么乳业等等这些个吃吃喝喝，哎，涨幅前列，也就是吃喝玩乐在前面。像锂电池啊出现了跳水，有机硅等等，这都属于跌幅居前的，也就是前期的这些个赛道股和前期热门题材呢，他们出现了一个主动性的回撤。但这个只是说人家在回撤，因为咱们现在大背景呢是双碳经济嘛，也就是碳中和、碳达峰。那么所有的就包括汽车行业都出来说要在2035年什么2030年要达到什么纯电动，或者是说燃料油，也就是汽油类的燃料汽油啊，什么的什么柴油车呀，要把这些燃油发动机都取消了，这个都是一个大背景。所以呢像这些个锂电池啊或者燃料汽车，就氢能源的，就所有这些新能源类的，那就是个主线。所以他们现在跳不跳水呢关系并不大。我们现在呢再说说北上资金，北上资金昨天是净流出30个亿，但像昨天上午的时候它就30多个亿，下午的时候不但没流出，你看咱们下午呢是继续单边下挫，可是北上资金却往上走了，也就是还有小幅的上涨呢。那么又有哪些东西是被他们抄了底呢？你像贵州茅台还有这个汇川技术，他们都分别进来将近6个亿左右，看看有人就往那儿抄。我们一直以来都说，现在呢从6到8月份啊，你像什么酒类呀、酒水饮料的，像这些个白色家电的，尤其像医药，比方说医这一口的，就是一吃就没，还有药一吃也就没，酒呢一喝就了，还有白色家电呢时时就得更新的，就这些东西外资特别青睐的咱们的那种纯的基本面投资啊，人家是干这个。那好，说下一个，我们国家文旅部可说了，全国80% A 级的这样的旅游景区开放，中秋啊还有国庆这双节来临，各地呢咱们现在都在做好这种防控工作，尤其做好防控外来工作。那么外来是涉及到两方面，一种是国外来的，还有呢当地的属于跨省来的，要实施跨省旅游经营的熔断机制。大家知道熔断不是股市的熔断，而是说在疫情方面的熔断，对中高险，对那些有一些个中高风险的这些个城市和地区啊，只要说一触发熔断机制，那么他就立即就暂停这种旅游的项目业务啊。再说下一个，商务部的大佬说已经向这个叫做全面与进步跨太平洋伙伴关系协定已经递交了这方面的申请，简称 CPTPP， 就过去的 PPP。 那么这些东西过去不一直在吵什么这圈子和退群的问题吗？咱们不能平，意思就是咱们一直在全球一体化正在加紧而且布局着。再说我们国家发改委说，一方面呢还是煤炭方面的要求，推动煤炭中长期合同，这个呢简称啊叫中长协，主要是这些发电企业和供暖供热企业要进行那种叫做保真质保这种全覆盖。
它未来马上就再过两三个月就开始用，有些地方开始供暖供热了。所以说这个煤炭价格呢，这个只就使劲向上涨，这也不行啊。所以要提前把这种中长协要定好。那么在尤其是在供电呢，就是有很多发电企业嘛，还有供暖供热企业呢，他们呢一定要保好这种用煤的底线，确保民生不能胡乱的，对不对？那现在假如把合同定下来了，等到时候的价格呢就不会变。不过到时候每年我们都看到一个问题啊，涨不涨价不是看你的协定这个合同价格什么样，而是看当时港口还有说煤企，也就是说供暖供热这个企业的库存到底有什么样。所以呢这方面呢我们国家又想出了一个办法，把中长协的合同增加一倍，也就是煤炭的储量啊提高了一倍。哎，你看看这回能怎么样，就是提前你得把我的东西备好，你不能给使了。这个看起来就煤炭价格到时候就是未来几个月呢可能会得到一定的节制。那再说我们国家电网老大可说了，2030年纯电动汽车方面呢要达到1亿辆左右，这是一个非常好的希望啊。不过这方面我们能看到现在这个纯电汽车包括你看卡车类的，你看像什么小型卡车呢纯电呢已经出来了，国外呢有很多地方大型卡车也已经出来了，看起来纯电汽车呢就是未来的一个趋势。再说我们国家珠海在9月16号已经将那种个人所得税叫二手房的给下调了，原来是2%个人所得税，二手房住宅的就个人所得税现在下调到1减半嘛，这个是什么关系呢？有人说现在呢像房价限价令已经不是限涨了，现在不都限跌吗？这可能是为了也算这个保持稳定的一个好事儿吧。那好，说说我们国家经济网报道说1到8月份有45个叫股票多头策略的这种基金，私募基金平均收益呢是3.29%。那么相关的报道很多啊，说你看同期呢有20个量化基金，也就是百亿俱乐部这伙人，平均收益呢是21.8%，是多头基金的这些个多头策略的6倍呀。那此外呢，45家这些多头的百亿俱乐部，他们怎么样？仅有28个实现了这种正收益。那么百亿俱乐部里头20个量化的呢，他们是全部正收益，这一比可不得了。其中呢你像这些个叫明池投资啊，换方这个量化呀，还有说九坤投资等等，这些他们1到8月份的收益从15%甚至有一些达到30%以上，这是净收益啊。而且这些个私募百亿俱乐部的他们的规模不断扩大，规模指的是他掌控那些资本，有的呢都突破了1000亿甚至还要高。可是为了控制他自己的规模，因为量化资金呀、基金也好还是什么，不管什么样的公募私募，只要它的体量一大，它就会超过自己的募集的这个一个策略。因为投资组合它有一些中小盘哈，它太大了资金进不去，所以规模大了也没用。那么现在呢要反观这些个多头的就是股票私募基金，这些业绩可不咋地，尤其是以价投方面的，价投就是价值投资方面的这些为主的很多百亿俱乐部的这些个大私募，年终就是在现在1到8月份盈利还是负的呢。不过这里面有一个挺有意思的啊，就是王亚伟他管的不是叫千和资本吗？千和资本在2019、2020的时候呢分别不都是跑输了平均指数吗？今年可没有，今年他实现了15%的收益啊，这可不得了。那好，既然说这些个百亿俱乐部呢出现了几大分化，也就是量化这些东西他们做的比较好，既然做的比较好，那么这个里面我们得考虑这量化是不是对市场上有一个正影响呢？有人是这么说，最起码呢它能活跃市场，并且呢能保持这种活跃度，而且呢
他这么搞呢，他现在也没有说这种在合国以外的，那么就是合理呗。那好，你看王亚伟这个呢，就清河资本这个不也是吗？他已经处在现在啊，就八十个，现在不就是一共90多个私募百亿吗？那么80个，他现在咱统计的是这种大的啊，他排名前五，也就是最近这三个月，最近这三个月他赚了18%。那人说最近三个月，那今年前三个，今年头几个月呢，头五个月他负的，那这几个月呢他挣很多。好了，说说我下面的策略啊，现在总体上还是新股发行，牛市不停。我不明白这几天为啥总有人搁这儿就坑空和唱空，这啥居心我不知道。股价难道下跌它能挣钱吗？我不理解。所以呢，在中国咱们 A 股现在是单边往上做的情况下，你唱空没有用，那么还是踏踏实实的咱们往上做就完了。现在重点看几样，第一个，大盘现在正在处在一个千金难买牛回头的时候。刚刚我们说过，这个时候你比方说股价都回来了，涨不敢买，横着不敢买，跌了来不敢买，你说这机会怎么把握呢？所以别看那些看空的，咱们有自己的主见。因为在这个位置，既然现在这个看见没，最近呢这些天这个从技术分析上又管用了，那么现在呢，从急跌必有反弹，还是说现在啊就急跌，也就是慢涨急跌是牛市的格局，既然牛还在，那怎么就不敢做呢？所以我们要把握好个股也就行了。个股方面机会就出现在两头挣，听好我的策略呢，如果说这里面资金大的就往大家伙上干也就行，也就是周期类的股越大越好。你看中石油，那只要是轮到它涨绝对不松，对不对？哎，那题材股呢，现在题材股是越小越好，包括几十亿市值的呢，现在尤其是涨幅20厘米的这些东西还好受青睐。好，我就说到这儿。大盘股呢，看那些个现在是补涨的，你看有一些没涨起来，没涨起的这些东西，像中石油不就是吗？你像题材股类的呢，像有一些个什么元宇宙类的哈，这些不就是他们在炒作什么题材赛道吗？好，关键问题就是如何我们把握下跌后的这种上涨的节奏。你看它涨跌的时候呢，跌下来你买它涨，涨你就获利呗。而且热点是有轮动的，这个按周期有轮动，我们要把握这个节奏。周期比方说轮到它来涨的上涨周期的时候，我们干也就得了。那么主要抓的呢，咱们现在要看小盘股的时候呢，要看龙头，要识别真伪。真伪的时候我不也跟大家讲过吗？放头雁打二雁，也就是第一波起涨，这个时候我们看着啊，出了几个龙头，回调的时候，这个时候可是一个介入点了。介入什么呢？哪个上涨而且涨得快，那就是真龙头。好，我是古邦，喜欢古邦的加关注，我现在是50%仓位，20%券商，20%港股 ETF， 还有10%的元宇宙嘛，就是按照那种放头雁打二雁我们这么干。那么周期股呢，现在是越大越好，这些个像是元宇宙这一类的呢是越小越好，尤其是20厘米的。那么周期股这些个它主要是涉及到一个补涨，你像这些小盘股呢，像一些光伏一面，什么屋面建筑等等，还有元宇宙啊，这些东西它们主要还是说一个题材和赛道的问题。好了，喜欢的加关注，上午到底怎么搞的，我们中午收盘的时候跟大家讲清楚。朋友们，我们中午收盘见。